游乐园中琳琅满目的游乐设施是小孩子梦寐以求的欢乐天堂，也是童心未泯的大人们追求刺激与冒险的缤纷世界。繁琐的机械操作与精密的结构设计，这个带来欢乐与梦想的园地，同时也是一个隐藏了科学原理的物理实验室。由各种离心力、加速度以及能量转换所交织而成的刺激感受，引爆了人体的肾上腺素，也挑战着你我的胆量极限。